经过一夜的休息，第二天一早，连长就带着巡逻小队踏上了高原巡逻路。雪山越来越近，脚下的雪也渐渐多了起来。这个雪比较厚啊，大家抓紧。队伍里有几名新兵第一次巡逻，越往上雪越厚，一名新兵不小心摔倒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拉着手，慢点，慢着点，这一块是我们比较陡的一块地方，坚持一下，翻过这座山，我马上就到了啊！连长，我看我们这雪有点厚啊。对，这一块应该是一个常年积雪的地方。历经千辛万苦，巡逻小队终于到达了巡逻点位。边防有我，请祖国和人民放心。这里，巡逻归来，返回营区，官兵们的心情变得轻松起来。巡逻回来，现在心里想的最多的是什么？最想的是回家，回最温暖的板房，因为回去之后，这个有温暖的床，以及。有氧气息，还有吃一般做的可口的饭菜等着。晚上我们组织会餐啊，大家多吃一点，把它肚子吃得饱饱的。好、啊。啊，终于到家了。回到宿舍，有的新兵迫不及待要去吸氧气。有的战士则靠在暖气片上取暖，而连长却跑到了炊事班。怎么样？今天晚上会餐，兄弟们把饭做好啊！是。现在条件变好了，我们会也会想方设法让官兵们吃得更好。咱们可以多打一点啊，这量准备的比较充足，有米饭，有面，还有点心。就是以前的时候，我们在上面帐篷的时候，是一帮人都是围着炉子在帐篷里面吃。然后现在有了羊毛毛以后，有了食堂以后，感觉山上的生活跟山下基本上是一样的，非常开心，非常的高兴，发自内心的高兴。